美国伊朗问题如果真的升温，台湾有一群人其实会很开心，因为他们又有涨价的理由了。不像航空公司，油料是一大成本，机票涨价是滚动调整。你家附近的店家是原料涨，售价跟着涨，原料回跌，售价装死不跌，利润就被永久的放大了。投资客总是在等大跌要进场，商人总是在等涨价的机会。平时就好想涨哦，现在机会不是来了。之前无糖饮料货物税取消，一瓶饮料可能省了2到3块的货物税，结果只降1块钱，虽然还是赚，但是1块钱可是心头肉啊，原本是可以按杠在口袋里的，是因为附带决议说要盯，才心不甘情不愿的降1元。现在好了，塑胶瓶装的饮料，如果成本涨0.1块，那我售价涨个2到3块，还倒赚一把。之前货物税降的1块也不心疼的，现在不是加倍赚回来了吗？有些行业更夸张，原料跌1块，它搞不好给你涨2到3块。不能说台湾消费者年年都上当，当当都一样，但以台湾人民的查证能力来说，想防住商人的涨价偷袭也根本不现实。上一次国际原物料涨不是2022年吗？但之后小麦、大豆明明连跌3年，还是有一堆店家跟你说原料涨，所以我要涨。你的原料是涨在哪里？2025不是几乎跌到最低吗？当然问题不在店家，而是中盘商给下游乱涨。但这也间接表示消费者是真的不会去查资料，商人随便编个理由喂给你，人民都照吃。像是摊贩也在跟你说员工加薪水要涨价，哇，这个摊子不是只有你一个人吗？你那不可名状的员工在哪？是只有你才看得到吗？经济部能源署有澄清新闻，就表示各种能源不足的消息已经满天飞。不管事实如何，如果有商人借机涨价，事后价钱也回不去了。台湾民生市场其实超怕国际上的风吹草动，因为很多东西都是只涨不跌，甚至连成本还没涨的东西都可以先涨。像是台风没来，青菜先涨，卖的不是商品，是预期。目前国内企业也说了，石化材料可能会涨。材料行也说，塑胶袋、吸管可能会涨。早餐店、外食都有塑胶袋，饮料店的吸管是塑胶做的。貌似有超商说塑胶包装的食品要调整，甚至保鲜膜也是。对于霍姆兹海峡的发展，我不评价了。但如果这次商人以为自己又行了，又狂起来了，所有的塑胶袋、塑胶盒装的餐饮、饮料全部 me too， 我也要涨，那确实有点麻烦。事后搞不好还有媒体大炉帮涨价商人洗一波，就像洗国产奶还台湾雕那样。很多人只把生育率低归咎于低薪高房价，高物价表示你怎么能忽略我呢？应该改成低薪高物价高房价吧。对，毕竟民生物资只涨不跌，所以为了生育率这一波就要盯好。你要注意的不是中涨、大涨还是超大涨，而是如果有人用塑胶当涨价借口，他事后会不会跌回来，或者是有没有哪些店家成本涨0.1块，售价给你涨2到3块的。这次真的有涨价的理由吗？霍姆兹海峡是石油天然气的重要航道，根据经济部的资料，国际油价真的有涨，也真的有反映在加油站。那石油短期内究竟怎么影响食品呢？一份餐点的成本，食材可能占 30%， 塑胶袋、吸管的成本在那份餐点里可能占不到 1%。材料行跟你说塑胶袋涨 20%， 所以食品也要涨 20% 吗？你是吃塑胶袋吗？买塑胶袋送三明治，塑胶袋摊平到一份餐点的原料成本，大概只涨了千分之几，有跟没有一样。那如果一份餐点直接给你涨 10%， 涨 20%， 那差的那一大段是什么？这就是台湾常见的做法，其中一个原料的成本在涨，就当成全部都在涨。1元成本的塑胶盒装30元的餐点，塑胶的部分涨 0.1 块，它整份餐点可能给你涨3块。可怕的是200块的餐点，它的塑胶盒成本可能还是只有1块，也只涨了 0.1 块，那它会涨多少？多半是整份直接涨20元啊，你懂了吗？那如果那家店根本没有用到塑胶呢？别忘了，老板可以说他每天都要喝一杯饮料啊，从30元涨到33元，那店内餐点全部调涨 10%， 我一天的饮料钱多花3块是 10%， 那每天的营业额从10万变11万，不过分吧？虽然你也能说石油对餐饮业的影响又不是只有塑胶，运费也会涨吧？例如小麦近100%进口，小麦没有涨，但是油价涨了，运小麦的船运费会涨，烹饪的瓦斯天然气也会涨。可是这些成本可不像餐饮业的售价，它是会跌回去的。石油、天然气会跌，国际小麦也是会跌的，而且不只是上游在跌，连加油站这种直接面对消费者的末端也会跌。问题来了，为什么末端的油价会涨也会跌，末端的民生物资只会涨不会跌？因为石油是大宗商品，同质性高，全球定价，下游的各类汽油政府也有管，它不能乱卖。但你的早餐不是大宗商品，政府也管不到，所以它不用跌回来。别问就是品牌差异化，我有我的定价策略，凭什么涨价多赚的现在要我吐出来？有人会说 CPI 不是有跌吗？没错，政府真的会管，价格也有跌，但不是你想的那样。先用一个大家都经历过也最有感的例子，鸡蛋。蛋荒那一年蛋价飙涨，甚至有些连锁超市限制每人每次限购2盒鸡蛋。那请问产蛋量恢复后，你加蛋的价格有回来吗？当然是没有啊。
抛开数字谈涨幅就是耍流氓。当时台湾的产地价格换算一颗蛋，约从 3.9 块涨到 4.2、4.5 块，一颗蛋大概只涨了 0.3 到 0.6 块，涨幅约 10%。但餐饮业呢，加一颗蛋5块钱变10块，10块的变15块，看价差，上游涨不到1块，下游直接涨5块，看涨幅，上游涨 10%， 下游涨个 50%、100%，这不是反映成本，这是放大10倍在涨，表面上喊苦喊原料涨，实际上赚的更多了。你说上游到下游还有中间的成本仓储物流啊，拜托搞清楚，蛋荒是上游原料的问题，不是中流物流的问题啊！难道中游有一起司机荒、卡车荒了吗？怎么一处涨处处涨呢？蛋荒缓解的跌价是什么样子呢？当年鸡蛋产量隔年马上回升，甚至创了新高，收购价就像全民造山运动一样回落，别说是价格回稳恢复正常，这是跌破支撑继续破底。起涨前一颗蛋还有3块9，跌回来后一颗约只剩 3.13， 比涨价前还要低。美国更猛，涨的时候很凶，跌的时候更凶，甚至从5美元跌至 0.77， 比膝盖斩还要狠。可见这不是台湾的问题，是全球的鸡蛋都回跌了。上游跌的跟什么一样？下游有跌吗？台湾和美国的鸡蛋 CPI 不是都跌了吗？根据 CPI 的算法，超市的盒装蛋变贵，这个涨幅会被分类到蛋类。早餐店加一颗蛋涨5元，可能被放到外食费，但是外食这一块是一大锅粥。加一颗蛋夸张的涨幅全被稀释了，于是涨价的时候大家一起涨，涨在超市的部分你看得出来，涨在外食的地方你看不出来。跌价的时候呢，超市的部分你看得出来有跌，而外食的地方反正之前涨在这边你也没看出来啊，现在我就不跌咯。可是偏偏有一半以上的蛋是流向餐饮业、烘焙业，这个你看不出涨幅的地方，你看着店家的涨价牌子恨得牙痒痒，你被涨的是餐饮蛋，结果统计却拿着超市蛋跟你说有回跌，所以你就知道台湾的民生物价是怎么冲上去的了。很多餐饮零售是涨价的时候超涨，跌价的时候装死。先前不是因为原料涨所以涨吗？那现在原料跌了，你的理由就没了吧？那怎么不跌呢？别问。问就是人力和房租，用蛋荒当借口，把所有想涨的部分一起涨个够。蛋荒的理由到齐之后，再用人力、房租接棒当借口，打死不降。政府的物价稳定策略只能稳定最上游的生产端，下游零售乱涨价根本防不完。这上游的降价你是看得到吃不到，这次塑胶也一样，上游石化业、中游材料行，他们都是要议价的，也就是局势稳定之后可能会跌。问题是下游超商、餐饮不会跌啊，所以消费者看待万物就是只涨不跌。生育率为什么世界第一？房产节目跟你说，小孩没有不见，只是变成房子的形状。现在你还知道了，小孩没有不见，只是变成商人利润的形状。这已经不是鸡蛋的问题，这是一个规则。台湾的价格只要上去就不会回来。台纽贸易协定，纽西兰奶零关税有降价吗？到岸价约30到40元，超市货价120、130，结果啊，利润看似这么多，关税每公斤少14块，零售价1元都没降，甚至还闹上公平会，才上了国会。你现在知道用开发中国家的薪水面对先进国家的物价是怎么练出来的了？台湾的问题不是普通的通膨，是价格机制失灵，因为玩家少，几乎没有竞争。美国联邦贸易委员会也从美国的汽油市场观察到这种现象，很多国家都发现寡占市场越严重，这种效应越明显。那台湾为什么会特别严重呢？因为市场竞争不足，很多民生市场就算不是垄断，那也是寡占。面对国际又有保护主义，例如乳品业、大型连锁餐饮、超商体系，企业不用开会，不用传讯息，只要心有灵犀，心照不宣，也不怕突然冒出个价格破坏者，不用面对竞争后就不必考虑定价策略，涨价大家都有得赚，所以只要有好理由，市场有人愿意用这个理由买单，付出高价，那就会靠说故事涨价，直到你的容忍度到了极限。反正大家都知道，降价只会一起少赚。想当价格破坏者，就你降价，就你最清高，只有你一家赚，其他的客人都被你抢了。赚钱跟被公干，你会选哪个？于是各种借机的涨价理由就开始放飞自我，比高薪的日韩还要贵呢。反正你又不能来查我的财报，我说成本高就成本高，我想涨就涨，怎样？你瞅啥？瞅你咋地？嫌贵不要买，你不买有的是盘子愿意买。越守规矩越难赚钱，越没底线越赚得盆满钵满，活生生的劣币驱逐良币。于是你日常看到的东西变成国产货，就是又贵又烂，往往是东亚最贵，分量又缩水。然而所有的店都要租金，餐饮业最大的一块成本可能是房租，如同国际油价决定工业成本。台湾的房价决定你吃饭的价格，房租跟地段房价有关，台湾的房价又刚好是国内自己乱炒，跟国际无关，所以餐饮业有很大的一块成本跟本次的石油天然气关系非常小，但租金不会跌，所以价格也不会跌。大家朗朗上口的低薪高房价，仿佛造成低生育率的元凶就只有高房价，却忽略了高物价。以前鸡排50，现在100，这是物价低吗？日本鲜奶日币225、240，到台湾台币215，日币当台币卖，这是物价低吗？鲜奶国际价30，国产奶快100，
100，这是物价低吗？更别说那韩国人都吓到吃手手的汽车价钱。当你连每天的生活成本都这样冲上去，年轻人最后的选择就是不生。常常听说股市创新高，台湾人均 GDP 超越日韩，结果年轻人却用不婚不生、自断血脉这种几乎自我毁灭的方式来表达不满。生育率不像 GDP 或 CPI 可以上美颜滤镜，它会赤裸裸的反映人民的现况。这已经不是高房价的问题了，台湾不是通膨，是价格机制失灵。你每天面对的外食、超市的民生物资都处于只涨不跌，涨价只需故事，动作比什么都快，跌价雷打不动，遇事只会装死。少子化是危机吗？这个是个体的理性觉醒，不生是我们手中最后也最强大的武器。碳基生物的目的只有2个，干饭与色色。严格来说只有1个了，干饭也只是为了让生物活到色色。如果说一个生物、一个人愿意放弃基因给他设的底层代码，除非他不做人了。现在的年轻人宁愿放弃他们作为碳基生物的最重要的使命，就知道这个病态的社会已经把他们压迫到什么地步了。既然当家主力没有善尽改善环境的作用，年轻人唯一能用的牌就是万恶的资本如果只能靠吸我的血续命，那我就要切断它的养分供给。我宁愿成为地友，也要告诉商人们，我们受够了，我们拒绝制造下一代的资本大礼包。凭什么只有我们被宰客？凭什么只有我们在痛？当没有接盘侠，资本没有续命血包，资本也会知道痛。要么是台湾的薪资提高到能够反映高房价高物价，要么是被商人哄抬的物价来个校正回归。那到底会不会涨？有多少家会涨？后续的情况还得看情况的后续。